所以先不要透露太多，对，大家一定要透露，对，不能
能剧透，所以要请大家到时候明年一月的时候一定要准时收看哦。那想问一下，一开始这也是第一次跟主演日剧嘛，对不对？那一开始呢，收到这个日剧的这个剧本的时候呢，有没有？
是今年的主持人 Yuki， 非常开心呢，可以在现场跟所有的朋友一起来同乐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私は今日の司会 Yuki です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谢谢大家。那在今天呢，我们的活动当中哦，我们就要为大家一同来呈现呢，就是日本FACO福冈亚洲时尚秀的一部分。那FACO呢，其实就是Fukuoka Asian Collection 的缩写，而且呢，在每年的三月呢，都会在福冈盛大的举行。而且呢，在活动当中哦，除了邀请到了像是杂志的人气模特儿，或是呢艺人歌手齐聚一堂之外呢，所以哦，这个活动也是结合了像是呢娱乐、时尚呢复合型的大型时尚祭典。那同时哦，这个FACO在福冈举办的时候呢，其实每年都。时尚秀的一部分。那 FACO 呢，其实就是 Fukuoka Asian Collection 的缩写，而且呢，在每年的三月呢，都会在福冈盛大的举行。而且呢，在活动当中哦，除了邀请到了像是杂志的人气模特儿，或是呢艺人歌手齐聚一堂之外呢，所以哦，这个活动也是结合了像是呢娱乐、时尚呢复合型的大型时尚祭典。那同时哦，这个FACO在福冈举办的时候呢，其实每年都会有超过7000人以上的对于时尚有兴趣的女性朋友参加，而且呢也可谓是一票难求。那同时呢，在这边也要跟大家来报告一下哦，就是呢明年，也就是2018年3月呢，FACO呢也迈入了第10届了，所以呢FACO也非常开心可以邀请呢我们所有台湾的观众朋友呢，在明年3月的时候一同来到福冈跟我们一起同乐哦。那不晓得呢，现场所有的朋友对于福冈呢熟不熟悉呢？其实哦，从台湾欢迎了哈志茂、田丽莎。其实你是道道地地的台湾人，对不对？台湾人，对呀、啊。而且这次呢，真的非常的荣幸哦，可以跟日本的这个制作团队合作嘛，对不对？那要不要跟我们分享一下，你接了这部戏呢？就是当初接了这部戏是什么机缘之下呢？其实是公司收到在征选的通知，那我就想我很喜欢日本，所以我就想去试镜。那就去试了，然后也到东京去面试，然后谢谢被选上，很厉害耶。那可以透露一下当初有多少人来竞争吗？
in my
Just survive 50年経って今だ届かない。